这是个柜子，哇！专业捉蜂手套，哦哦，专业什么？来一个人解释一下。我来了。这哦，我啊，有一只蜂在这儿，怎么回事？说说吧。我打听到了附近有嗡嗡，可以一秒致死。我就去抓了这个嗡嗡，今天准备好晚上要去动手的。你为什么要杀他？就是为了他，因为我听到那个录音，我只是听到那个录音，我就决定要保护他，因为我们放开这个女孩，一切由我承担。我们的人设是女强男弱。配合得好啊，现在这是不是意味着你拿到的这只嗡嗡并没有用上？没有用。我跟你说，我们还是要找到第三只嗡嗡才行。